我想说你没上线是不是不打？没有啊，没有啊，就是不想打。收获、啊，我不要打。是打什么任务啊？力战雷狼。才雷狼龙而已，我都在旁边吹笛子而已啊，有什么困难的？哎呦喂，特价期间结束，最佳内容快结束了。天之龙的票，我要怎么去把那个展尾高换低？那个炼金婆婆那边有一个道具炼金，还是什么什么蛙哥炼金呢？道具炼金。我忘记是哪一个了，反正是在那边。我想一下，你是说要换那个？对啊，正在换，正在道具啊。然后有，我再换，我再找了。一个个找。看。八号。嗯。哦，是用。哦。就用那个比较好的断剑尾去换比较烂的断剑尾，没错。哦，用什么换它会比较高多比较多数字？它上面有 PT 显示的，就是同一个东西换是一比一啦，其他的都比较烂。不过就是可以勉强换，我要用全波克。我说我们那天不是撞了一大堆，怎么不行用？都撞了。就上去打，撞了一堆，就他想说怎么不能用，对啊，打错了，是不是没存档？有可能。那我进去了。去哪？打这个任务我刚死掉，我是被猛牛龙撞死的，厉害吧？啊，里面还有一只雷赫龙，不是，不是固定的。应该是固定的吧，我打第二场也是两只。我打三场都是有雷二龙，应该有固定吧。对啊，雷二龙你还在啊？你撞了吗？还是他现在红眼？红、啊。大家晚上好。今天 FB 怪怪的，人数超少的。然后我看那个群组里面，大家通通都数据都全部不对。是哈，嗯，因为我今天看，想说为什么大家的观众人数都很少。我今天那时候看你台的时候，你的观众只有二十几个。对啊，我真吓死了！我想说我已经过气成这样了，也不是太那么少啊。那平常至少还有三十出头。我估计在后台数据写说 ，FB 怪怪的，数据不对。是用侧脚吗？对啊，这个刷很快、欸。我是很久想玩，想玩久没有。玩啊！要不要把声音调大？超姐，超起来！那我要拿我很久没拿的东西。快乐风男吗？我的大锤。哦。嗯，不就这很久没拿了吗？好像还好對。对啊，你也有石头吗？哎、欸，滑过去了。好，我的错。这边那棵树，前进。有，叔叔妹。叔叔妹。啊！看了漫画，我觉得好想哭啊。你是看了200集对不对？你是看日本的吗？生肉吗？不是，已经出了吗？汉化已经出了吗？是，我是人家说那个什么200集出了，我去看，我看还是只有199啊。我知道剧情呢、啊。我不知道，但你可以雷我，因为我到后面可是靠腰聊天室一定有人呢、啊，一定有人、啊哦、聊天室的雷我。不是啊，我们可以打在这边跟你讲啊，打在魔物的聊天室。好，瓦西很爽、欸。我看到180几集的时候，我就觉得，
那个味儿不见了，感觉好像。或者本来就说要两百就要结束了，不是就感觉很像是那个，就很像快要草草完结的感觉，我有点觉得是要被腰斩的感觉，后面打得太乱了，就那个无惨了。后面就突然怎么大家都好像实力都变很强啊，怎样的啊？这样子。画累了，没办法画太久了。我不知道他是当初谈合约就是谈到这边附近结束，还是他要被腰斩，不然就是真的想要赶快结束。那哎、欸，那个你再私讯他吧，因为我得到的消息不确定。没关系的，我到时候再去慢慢看。最烂的番是什么番哦？最烂。烂。最烂。就突然怎么玩？最烂不好说啊，虽然真的有不喜欢的，但他画的也很辛苦啊。最烂哦。虽然说是通灵王啦。但是我又很爱通灵王、欸、通灵王前面很好看没有因为他那时候故事背景没有先想好、嗯、所以导致他物力就是物力莫名其妙都大家都突然物力几万几万几万 死掉之后物力又可以乘以倍数成长哇那个、啊、而且最早之后的通灵王2就是要衔接一那个一的那个啊我通了往后面我就没有看了，我觉得结局都不知道什么。二的故事背景跟一就有点像了，他只是要把一做得更好，二做比一好。因为以前那个谁麻仓叶在小时候物力值曾经有达到10000呢、啊。应该是确定啦，我跟你讲，我好多可以。对啊，所以那时候，哎呦。就是这活动的我就靠腰感谢秀的十颗星星秀刷珠子咯刷珠子咯秀快点这是好珠子任务哦秀上礼拜那什么乐色但是哎、欸、等一下我是不是看到那什么解放体力啊每颗位只有一颗什么珠子？现在珠子是刷 R11 的珠子，保底一颗 R11， 高级珠子。我也是刚刚才知道的。来，继续开，继续打。而且还可以捡力战雷狼的足迹哦。啊？虽然点名是热车，没有你需要吗？他是二星飞物。我以为你不捡，我以为你都捡之前三星的、啊。我只捡三星啊，所以我这一场只有捡一个主机啊。我连捡都没捡。也不行啊，我要看他的血量，我一定要捡一个、啊。我刷得了珠子吗？可以快。你可以死两次，多西再帮你吃一个，你就可以死三次了。哎、欸，我现在不是死爽没了，我们现在死掉已经不是死爽没了。那是什么？你来试试看，再跟你说。哈。嗯、啊。哈，这样要死一次才会知道哎、欸。哦，那可能很快就知道了，没事。哎、欸，干嘛死呀？我本来想帮你打一套装备的。开张两。那个是只要你挥空，你就有可能会死的装备。哎、欸，我要更新，你不打。你看，你如果那时候拿双刀这边乱挥的话，你一定死，跟你讲。真的假的？真的啊。浮夸的。我这几天玩到自己差点死掉很多次。那套装备就是，装备还没有打魔物就死了，很恐怖。对啊，还没打魔物就死。你有看过在帐篷里面挥个刀子就挥到死掉的吗？为什么？就那套装备厉害的地方，他就是惩罚你们这种一直在那边乱挥空的人。哈，那这样我很不适合拿那个东西。八号影帝很适合，叫训练你那边不要乱挥。哈，这，哇，撒回！而且你们
你们不是有那个前几天要打那个新的龙吗？我一次都没有去打它，就是要打那只龙的装备啊。哦，真的、啊？对啊。今天有更新。我想说，怎么早上魔物要更新？会发生什么事情？没有几内而已吧。对啊，一下下而已啊。我真的假的？我以为要很久，因为我最近没什么开它。啊！不出去。骑车。没有。在骑车。哈哈哈！最近看你们这边都满人，我就没有过来。哪里满人呐、啊？满人啊！满人要16呢，小姐。不是四个人呢、欸。是16人的任务哎、欸，为什么要16人？啊，这就，我以为是我死哎、欸，我以为是你死哎、欸，怎么会是我死？对啊，怎么会是你？怎么可能是我死？冇可能。我要去拔草了，笑上笑，更变装备。你看，就是现在看聊天室，应该就看得到那个字了。他看不到啊。看不到、啊、什么？看什么？我刚死掉了。我看不到。对啊，你看不到。哇！哭啊！看实况。啊，我是没有吸血嘛？不，我在更新那个画质超雾、啊，大概只有180吧。好可怜。哦，意思是。我等等要先去吃个饭。去吃，我等一下开台，你们再来刷。他等一下应该是刷到12点了哈。我怎么可能12点而已？我应该刷蛮晚的。哦，好啊，晚点再陪你刷。关我屁事。应该礼拜五吧。我知道啊。刷到十。哎，看到后面的哥在追了。没事，不要丢到大便，丢就跟过来。而且我超夸张的，我推我同学入坑之后，我没打，跟他打的很。他谁啊？有没有兴趣加入兔窝？啊？我不知道哎、欸。太壮了。加五陷阱。Come on, come on！ 而且。他玩的已经 MR100 等了，我的 MR 还在。就是，我觉得冰原 MR100 我觉得很快、欸，比 HR 还快、欸那。那我怎么还在这里？你就没在玩呢、欸？我那时候有玩啊，我那时候很认真的在。我把蛮热炸倒了。在抓稀有的屋。来看这边，来看这边，笑一个，帅哥帅哥，西瓜甜不甜？我免他。
哇哇哇哇哇！干什么？他想走。好哦。啊，看到我。爽！可以抓了，改。欸、有办法在收到状态下直接那个吗？蓄力斩吗？往前突刺，没办法对不对？有啊，有啊、哦，没办法吧？没错，不知道，不这么算计。哇，好凶啊！你要吃吉娃娃？流水珠。KO 回避，我竟然没有拿过。欸，观众要截图，赶快截图哦，很赞哦。截什么图？很凶的图。哦哦，可以，我看到了，靠腰。很凶呢，我只要我喜欢。什么？你看我的台。我看到了。这个是内建的外观哦，不是 mod 哦。真的？哇，很大。嗯。本次蛋大。没错。夺旗回避。哎、欸，刷很快，下午都在刷哦。我没有啊，我不能刷，节操吧。我就刷节操。三四场我就出了。是回来打了一场，打第二场我们就进来了。Very bad。就喜欢被一掌拍死了。什么东西？有可能吧。啊。八号营地够。没了，等一下我喝一下我的那个通三三号粉。三套哦，火药粉呐、啊，三套，三套粉尘那首调味料三套，厉害了，我喜欢的味道。我种火药的感觉，酸酸的味道，这滋味我想要。八号，对，吃饭。他应该真的应该设计一个100起跳的按键呢，好烦啊！慢慢加死，对不对？或是加到最大？对啊，你要嘛就最大往下扣嘛。对啊。嘿，我那时候为了消我的钱，按到我手快酸死了，真的很酸。啊、反正我就习惯了，反正他这么久也没有出这种功能，就来看、啊、看透。可能做不出来啊，要不要做？对啊。啊，秀秀嘞，还没好吧？来了，来了，来了。
怕你在啊那边站着，然后之后又回跑回去自己的工具箱站着。我弄个东西。吃饭。好热。今天 FB 真的怪怪的啦。没错。今天怪怪的。今天。哇，现在人好少哦。我感觉我的聊天室好像至少有20个人。因为他们都有打字，我都有按过一轮。或者是他们按过一轮就跑掉了。然后只显示十几个人。我看到你那个直播的那边是写26人，对啊，可是我看聊天室，我感觉，好啦，可能我真的是没人想看的啦，我只是不想去面对而已，我不想面对这，不想面对这件事而已。好，昨天开放观众场，大家会发现我们其实太烂了，对。其实他们都一场破，我们都需要两场的。真的假的？这个失误了，竟然让他们打，被抓到我们的底细了。那昨天我开个伤害，我们三个人伤害输一个人呢、欸，加起来输一个人。对啊，加起来输一个。对，他修脚指甲修的伤害比我们高。大佬来一个。对啊，他不在这里。哪里啊？他在落石区，他在落石区。来来来，修来，跟我来。跟着梅亚走，梅亚跟着梅亚走，梅亚跟着梅亚走。我看到猛牛过去哦，没事，多装一次而已。那我晚点再放陷阱好了，感觉先。哎、欸，秀，你也可以玩拔刀大剑啊，其实。对啊，我觉得新手玩大剑是一个很好的起手、欸，因为有防御力，又有攻击力，对啊，还可以防防御。你看，我可以防御，有没有？卡超？为什么？大剑啊，这是大剑。哦、oh。所以可以帮你配一个，因为这套装备很简单。这套是伪王，那个不伪王啊，冰咒龙的衣服。哦，哎。那个。要打哪一只？亮亮的这一只。躺在地板那一只。哈哈。还好啦。而且拔刀大剑，你只要挥一下之后滚走，绕一圈，劈下去就跑掉了。哎、欸，还可以撞啊！对啊，是他。都要。啊好。33人啦、啊，没关系啊，人就是很少啦。不要再爆了！你们这样子爆，伤害的只会是我。哎、欸，好啦，拜拜，乖乖乖，你们怎么都不见？哦、他就走了啊！你要去打谁？阿肯，然后主角，足迹捡一下，有点数哎、欸。哦，那个抓一只毛子都比较多。你不能这样子啊！乞丐就是什么都要啊。好，我就乞。敢玩那个？玩那个玩到当乞丐，真的当到很开心哎、欸。打像红的、啊，玩到回家球，不是，玩到我的电脑啊！我来睡他好了。我不小心按到萤幕录影，靠呀！你好忙哦。不是。我有回复啊，我怎么现在？哎、欸，白痴中了，再来一记。哦，我听他们讲说名次的盾符不是不强吗？还好啊，你要看龙鼠啊，龙鼠的伤害很高，龙鼠还是很强。哦，他的龙鼠可以飙到一破千，一层。好、啊，那我不打头了。啊？
然后他超解出来伤害可以高大，那一瓶子的伤害一瓶可以快300。哎、欸，蜘蛛，你太过头了、哦，这边不是你家，你太过头了，你过了。你知道他那蜘蛛他干嘛？你知道吗？他要增加他的国土。哎呀，什么蜘蛛？哪里有猪？你才猪啦！我最近跟一只蜘蛛。不是、啊、哪里有蜘蛛？我这边，我家。他最近的宠物。我跟他遍地共生。我把抓到的蚊子给他，然后他也帮我抓了几只小蚊子。那个叫互利共生。哦，互利，我怎么想要偏利啊？偏利是什么？偏利是一方，其实是一方有利而已。哦，对啦。那我看看，啊，这边撞到吗？哎呦，转，我就转。马他，好，马他，你看小，哎、欸，啊，干嘛？没有，一个超级 spike 不在，在叫什么？不是，我被吓到了。你看，我们打什么？可不看到？有没有看到？哭啊！哭啊！不要再哭啊！他现在对哭很反感，因为他男朋友每次都在学那个。在喊哭啊！哭啊！倒啦！哎、欸、秀，我真的觉得你也会喜欢大剑啊！真的吗？可是我看我同学玩，我不是很喜欢。拔刀的呢？还是他是蓄力？不说你不喜欢你同学，还是不喜欢大剑？我不喜欢大剑。好，然后想你同学玩大剑吗？对啊，我同学玩大剑。不是，你看哦，我都只这样子啊、哦，你在那边看不到。又死了！他是不是又回来了？你看我这样子劈刀，然后跑掉。我怀疑，你赶快去喝水啦！边喝边跑，边喝边跑。跑起来！好怀念哦，好久没有听到这个声音了。那个啊，这样吗？骂他的声音。哦。不要怀念这种。哭啊！哭啊！这一次喽，秀交给你了，最后一猫。哎、欸，什么东西？哎、欸，我知道为什么了。你没吃饭？我穿错衣服了。哦、啊，我换我要采集装是不是？对，我穿的采集装。猪猪不是我的新欢哦。他只是一个帮我抓虫子的工具。抓。我想说，奇怪，为什么不能吃？壮哥，哦，我这一下够痛，没有把他打掉了，还要跑去我区。有一个没有力气的小女孩，她是不是四类的？没力啦，所以说没力的小女孩。我靠！我来了。摔呀！摔呀！摔呀！啊！我想说你要在这边用螺丝。啊，你都在那边啊！我想说能撞就先撞啊，撞完再落。太累了。再撞一次。我找一下石头。对，它位置不太好。没有了。撞起来！他跑了。
快干他！他要跑哪边？啊！没干到。你被干到、哦？没干到。他是不是要？另外一只也中陷阱了、啊！哈哈哈！厉害吧？掉石头！水呢？干他！来，超姐！撞你衰，踩到我，计划好的陷阱。看他突然讲，不是啊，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底线，他已经超过他该有的底线了、欸，哎、欸，他已经入侵我的滑鼠了、欸，哎，霸道，耐冲体术，铁臂大人。哎、欸，没有 R11 啊！哎呦，啊，黄色珠子不是应该会保底一颗吧？没有，最高 R10。嗯，说珠子还是拿到哦，原来是说那个、啊、风化的宝珠吗？没错啊。哦，啊，他拿到的不一定会是 R11 的、啊，随机啊。哦，有秀拿到挑战二两颗，妈！那是什么？没有，好东西。哦。我知道什么花轴解放珠，好，听起来不错。里面好嗨哦！每次都这样，好。我就说他要扩展他的领地了哈，而且是扩到我这边来，我不能接受啊。他也想打国战啊！哎呦，你知道我一个滑鼠就压死他了吗？他还要打什么？他比我氪金玩家，他比我的滚轮还要小只哎、欸！哎、欸，他我觉得他有被我养胖，我的天哪、啊！被你养胖是什么情况呢？他现在又到处，他把那个他又把线给全部吃光光，然后现在又全部重新再结了。那现在都东跑西跑，就觉得哇，他好忙哦，跟当一只蜘蛛一样那么累啊。要留下他的气味。没有啦，他是把线真的全部都拆掉了，连最外围的那个支架的线都全部都拆光光。久违的长枪，破气武器，没有人权的武器啊。摸摸力，还敢送啊？送了有人要吗？送什么？哎、欸，一 case 那个送那个摸摸力啊。哦，这是什么？好耳熟。末日战争哦、喔，还是什么末日？末日力战、喔。对，就是之前有。末日有送哦、喔。不是，对啊。不是实体呢。我知道啊 ，EPIC 啊。对啊。那时候就买了啊。就那时候，因为他因为这，比如说武器有升嘛，从最 R 1的剑要升到 R 11，对不对？慢慢一个一个升，就他可以直接从 R 1升到 R 11。直接跳接，中间材料都不用做。然后我那时候就是趁这个想要赶快刷的时候，就被改掉了。哭啊！没有弄到，不爽。太累了。What？ 耶、yeah, ！我看他是不是有那个巧克力？啊！你又穿采集装吗？妈救我！你又穿采集装吗？没有。我刚刚耍白痴。我找到了，我来了。哎、啊，不对，我怎么在这？哦，操！来这换我。我在哪里啊？在。我在这里。
石头。爆炸啦！太多调查报告了吧？他会掉，哎呦！对，就这样。哭啊！我就知道。我操！哭啊！哭啊！要死大家！哎。太高等不到！哇，哭啊！为什么要换？哭啊！啊，看来大剑不适合我。奇怪，玩片手就很安稳呢。哦，玩片手，玩片手。为什么要改这个？我忘记了，为什么要改这个啊？那时候是。我忘记玩到什么，玩到后面是哭啊！然后我就改了，因为我们是十爽梅啊。这台词真的很烦。那是因为你对这个词敏感。确实快挂了，啊，我也快挂了。我知道。我在晕啊！我晕了，完了。啊，回家了。来不及杀，太爽啦！太爽啦！看来太久没有比，看来你不适合拿长枪的。你已经不适合拿长枪的年纪到了。可怜呐、啊！蓝云性安安，秀秀的台词不是，是他喜欢的人。常在那边讲，讲到他很厌烦，哭啊！就是我们一直讲哭啊，他就很烦。崔安安，再接一次。哎、欸，为什么我卡住？哦，没有。好棒！我有朋友要约我吃藏寿司。哪里啊？桃园。桃园，那要不要找那个啊？可是他不认识我朋友啊，我同学。是啊、你们吃东西就吃东西，认识什么？又不是要请客，对不对？正饭。可是，那我要跟他告状，说你吃藏寿司都不约他。我没有，好不好？啊，又没有。我没用，你没用。哎、欸，我准备要剪出来了、喔，因为我那个轻松生存剪完了，我可以剪你没用了。什么你没用？你不是说你不是有一次讲我没用？我明明就说我没用，对不对？什么啦？对不对？我没用，没有，没有。干那个萝卜，你也无干。你把那个你的死亡讯息从对不起改成我没有好了啦，听起来很我没有死，我没死，什么无感哦，哎，单身呢，我没有死，我没有晕，不是啊，我看到是你们死哎、欸，这样吗？挂了个。好呀，我被丢包啦！哎，狗狗乖，狗狗乖，来就叫了。狗狗乖，我等下带秀秀解压骨来。什么东西？秀秀牌解压骨。哦，就叫是吧？我来喽！我的打矿，精彩运。好，开抓！秀软脸，秀软头。软了，我靠！秀秀发出了“哇靠”的叫声。
跟他效果非常卓越，哇，叫得非常优越，妈在打了，妈在打了，很优越。我最近很常叫妈，哈哈，写的，爸爸写的，妈写。我靠！我靠！我看到了。在哪？快死了。我看到了。我明明没有装不动一张，为什么？你说装不动一张一定会死。我靠！不要！叫屁哦，在喝水啦，一直叫。叫的好像没补你一样。不是我怕被他打到，然后就死下去了。你去死算了啦！你会被趴啊，小姐。飞扑，飞扑，我救了你几条。哎、欸，你的血一直是进进出出的状态，你知道吗？我有扑，我有。我不要听，我不要听，你没用。我有。没有，我举盾。哎、欸，这个会转呢、欸。恭喜哦，你现在才知道。嗯、我以为他是就是直接往前打你。哦、他怎么可以咬我？欸、我的画面在哪里？看看，走两个。哎、欸，他咬我、欸，哎，三个要走，他连我都一起咬，你知道吗？对啊，他咬，他是把我咬在地上，然后。回头打你们呢、欸？妈，小雪，等等，快跑，快跑！吃了！哦，刚刚一个高速傻粉，然后把他戳醒，叫他快跑，结果他还是被打，吓死我了！我以为要再开新的一场。最近缺虫子，还有缺调查。可以撞啊！那是可以撞还是要走？是走的吧？哦，对啊。哭啊！是不是很愉悦啊？怎么很愉悦？你叫声呢、啊？妈！天哪！藤蔓陷阱。对。好远。哪个龙啊？好远。这时候这样有用吗？你说没有伤害，怎么有用吗？没有，就闪他们。干什么？干什么？干什么？我你为什么要从这边上？啊，没中，很好。对不起，对不起。喂，等一下。我下来！哦，你要发射啊！不是啊，他一上来我就先跳他的手上，就他下来了。我想说他要撞我，赶快去别的地方，不然两个一起下来。我看你的往脸上冲，然后我就好，我刚下来好了。我跟你讲的差不多。嗯，等一下我们要去。哇，生气了。还有雷二啊。有啥？好的。钻洞喽，火火钻洞。他为什么要这样子走？因为木头啊。欸，他蛇形跑欸，他一定有喝酒。来了三宝。
冲啊，草丝龙！不能骑草丝龙，可怜。可怜了。划他，有没有那个？踢我踢青蛙。啊！有没有？有没有？有没有？好啊，好啊。好啊。妈，没事。这边有一只青蛙可以踢啊，蹦跳的。起来！加够呀！又可以装。有，可以接。我抽他，我抽他。哇哦！哦哦哦，危险！哦，我在上面，把你闪下来。倒了。刚侠力也倒。梦之愿，应该吧。好可怜啊！你的良心到底在哪里？哎呀，狗狗啊！狗狗不要你帮你把你那个感谢大佬的水改掉吧。哎、欸。改成尿，感谢大佬的尿吗？嗯，对吧？我就是这么恶心，怎样？你还不是喝得很开心？你看，看，赞，赞了、哦，尿好吃，尿好吃，可以补些尿，再多的喝，好，好，童子尿很补哦，好恶啊！我帮你去跟小朋友拿。等一下，小朋友最讨厌。哇！弱死了。他说的好像也没什么错，所以我不是很想呛他。不是啊，我跟你说，小朋友就坐在幼稚园以前才是最棒的。什么？剩下的都是懂讲话之前都是很可爱的，好吗？他出生之前都很可爱。奶声的时候很棒。什么叫奶声？就是。讲话还像喝奶靠靠铃呆的那一种，捏捏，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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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了，他最好他长得可爱一点。被撞哦，嗯，我被撞出去，然后带回家干的，对不对？没有，你又想带回家干了？好扯哦，那样七年，你七年换他一辈子的阴影哎，好像还不错，对不对？他一辈子记得你哎。教坏了，要被编台？不会啦，没事啦，不是我。联合国关注哦。没事啦，没了啊！你怎么？你哪来的幻觉？告诉我。我刚刚看他吼的时候还是黄的、欸。
你的眼睛长在哪？啊啊啊！你！哎呦呦呦呦！为什么没有了？哦呦呦呦！超雷电光虫，很雷哦。啊屁的运起来哦抱歉没事不是跟你讲话欸是我啦我刚被打我错啦你不要跟他讲抱歉欸秀你有旗袍哦有啊怎么会有做的谁帮你做的？我自己。废话、啊。哎，刷起来了。你们我们对话就是这么的奇妙且枯燥。对面就是这么的奇妙且枯燥。啊，尾巴没挖。哎呀，尾巴在水池那。什么尾巴？他都故意出刷出任务，为什么不跟大凶才一样啊？撞一撞就出去了。也许是撞阿长安安，他现在又在绕着边边结网了。他好不容易把网子投射出去了，现在在绕着边边到处结。哎、欸，阿长，我不能上传蜘蛛影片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影片的规格。我的 premium 不能剪，哎，飞无秀，啊，啊，你不是说帮我上 CC， 又没空了，对不对？对啊。好啦，没关系。哎，什么？哦，你只要看到你的库存右下角那个数字是零的，你可以大声念出来，因为那个就是你没有的数字。零了。嗯。拔刀提速猪。嗯，没了。好，因为你不可能有什么降恶啊、达人恶啊，你有的话一定检举你。哎、欸，我不能打了、哦，你们打哦。好。达人恶会送一颗，我们刷到现在都只有那一颗，没有第二颗。那就直播蜘蛛如何？就跟你讲说，你聊观众。有些会怕齁要看他长怎么样吧我觉得很可爱啊像你长你都说你长得可爱长得香长得香是怎样他就说他长得一脸香香的样子啊不是他有说我长得香我是说我本人很香很像什么很像臭臭很臭你都觉得蜘蛛可爱对吧你都觉得蟑螂可爱了我哪里觉得他可爱？我觉得他很恶心。哎、欸，奇怪，他这次是逆时针在解、欸，昨天之前都是顺时针解的、欸。你怎么了？你心情不好？还是你吃太饱？有可能是太饱。假熊吧。那我先来去订个餐好了。啊，蜘蛛套餐。今天吃披萨好了。该吃啊。很扯哦。天哪，讲出来了。好爽啊！好肥哦，要狠的吗？就秀肥高高，肥高高，臭臭肥高高。啊，对吼，今天嗯，秀秀肥高高，秀秀，高高肥秀秀。拜拜，拜拜，拜。我是在跟他拜拜。你不是要去开台了？还没啊，五分钟。他已经开了，开很久了。我不是要去开台，我正在开啊。不是，你不是要去楼上还是去隔壁吗？你隔壁干嘛？你现在去？现在几个人？现在55分有人吗？很多人啊。哦，怎么那么多人？我刚刚去。我刚刚去。
我刚刚就看到我们第一季的那个，就是那个小圈圈，对不对？房间突然一直往下，往下，你知道吗？电梯向下，电梯上方。嘿，嗨嗨嗨！1:14哦，1:14我就没有 open fire 了耶。宰呀、啊！哎、欸，你会不会装模组插件啊？我晚点贴一个网址给你看。哦。因为我想装灵魂出窍这个东西。这什么奇怪的东西？那就是你知道麦块不是你只要玩家不在一个地方的话，那边的怪就会消失，对不对？你从生存切一个观察者、啊，怪就全部不见了嘛。对啊。对啊，那个东西是你玩家会在那个场地，但是你的视角可以变成观察者。灵魂出窍。啊，你听不懂啊？反正我贴给你，我晚点贴给你看啊。好啊，我等一下帮你问。靠谣言是变问别人哦。啊，这样比较快啊，至少总比我瞎搞，然后弄出来没东西好。也是啦，靠你，哼。哎，哇，这个嚣张的艾医生，很有自信的艾医生。好啦，我上去啦，拜拜，晚点见，拜拜。哦，开个麦快，画质整个变成240P。啊、然后记得开始直播之后，右上角有个进行直播，再点一下，不然他们会看不到画面。很多人说还没开台吗？为什么还没开？巧克力没有开吗？巧克力呢？为什么不可以开这样呢？是8:06了吗？然后跑到别人的台说：“请你可以跟他说他没开台吗？”哎、欸。啊啊啊！怎么了？嗯，等一下，那根本就屏障啊！靠背，哦，屏障啊！啊啊！救我！拜拜！拜拜！救我！拜拜！拜拜！我来，我手伸出来了，你来，手伸上，手伸上，来来来来，来来有没有抓到？有没有抓到？我要自己飞起来了。可有人作弊？有啊，有屏障啊！亲的头头太可爱了。可是戴安全帽不是戴安全帽，戴头盔就很丑。戴安全帽。原来我们现在戴都戴安全帽。那你可以等一下不要戴安全帽。不行，机车都要戴安全帽。你看，哦、对了，你看，那么会，你看，你看我，你看我，看在哪？我在外面啊。小偷，真的很像小偷哎、欸！不要瞎掰的好吗？小偷这幕不需要太丑了，画个布布。很可爱哦！不要瞎掰的好吗？嘟嘟嘟嘟嘟，嘟嘟嘟嘟嘟，1:31刚刚是谁啊？我看一下哦。那个 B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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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播什么的啊？我又没怎样，我又没怎样，我没怎样。啊！我怎么掉下去了？啊！笑你了！啊！我飞起来就好了。这就是你的报应，我的报应就是你。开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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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按直播。嗯，右上角要等一下，就会跳出可以进行直播，然后点一下。我变新手直播，新手直播间，大家好，我们是新手的直播，我们是新手，我们是新手，我是新手，新手有土博，我们有土博，新手有土，一定要用他的那个串流网址吗？对，哎、欸，你可以直接用 OBS 上面设定的、啊，它不是有个 YouTube 的选项？对呀、啊，大家好。大家好，请用台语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我还要重整一下。你是杰郎。杰郎直播。
这样。好嘞。你看它变红色，结束也要在那里按。对对，不然大家会一直看到这个直播，可是没有画面，没有东西，就会一直有通知这样。哦，对，它建立一个新的网页，让你可以开播。所以你就有点变成旧版的旧版 YT 啦，旧版 YT 的活动，这样就可以8.6，悄悄悄悄的 QQ。哎，死不见了啊！死出来了，回来了，死回来了，死出来了是怎样？死出来了，死出来了，那应该大很大力哦，听起来很大力哦，攻上。我们听到广告，死出来了，哼、嗯，哦，自己吃自己的广告，声音没关系，你在看自己的广告吗？在看自己的直播，睡啦。哦，我以为是普拿腾的广告。是啦，我最近是什么大陆的？大陆的，大陆的一个手游啊，嗯嗯，大陆。哦，那我不知道，刚刚好像也是那个。我知道你在讲哪个，我知道是哪个。我已经太久没有看 YT 的广告了。大天使，我也很久没有看过 YT 的广告。有那个会员就回不去了，对。对。有广告吗？没有看过广告。没有广告。十二个轮，是我们多人哦。二个，当然就要有间谍啦。我们今天呢很特别啊，今天呢盾牌，啊，只能有国王拥有。哦，国王以外的人都不可以拿盾牌。嗯，用弓箭了啦，用弓箭了，这个是弓箭。你也可以拿双手武器啊！哦，所以李杰终于回来了，他的梦想就是看到人家拿双刀流啊！原来是这样啊！哎呦，那李杰完了，他是不是又不见了？又不见了，对，掉下去了，掉下去了。哎，至少他不会飞了。哎，对，波去追到了李杰。知道了，把它做起来了，把它本期本期是什么双斧？就只有国王可以拿盾哦。哦，那国王可以不拿盾吗？当然也可以啊。好，这是给国王的一个优势啊。还有双刀，你国王不拿盾的话，那个人家直接力量暴冲你，很可怕哦。还有双刀里哦，双刀六千分，要求哦，手走这么快，狂换什么声音呢 ？F 啊 ，F 啊，很大声，那个是什么？什么大声？就来自由之海，好久没有游的声音，好久没游泳了。波波，你是美人鱼哎，你最会游的。我美人鱼都没唱到歌啊，我死掉了。你还可以唱歌啊？我可以自己来唱歌，让下水就开始唱。对你下水就开始唱。一分对。哇！要求啊，波波在自吹。有间谍的哦。等你唱，等你唱。哎呦！哎呦！哎呦 ！H 三一定有。哎呦！哎，到底谁是间谍呢？我是间谍，我是间谍，我承认。又来了，我是间谍啊！投我！间谍下楼，抖音，投我，间谍下楼，我是抖音，我是抖音。好，你是抖音，你本来就是抖音，你会不用下去了。我觉得是团团啦，可能顶怪怪的啦。对啦，可能是团团啦，不过你在这里也有点怪怪的啦。我哎，说好我要唱歌的呢，我要唱哦。不是，你可以下去再唱。我不要。我美丽的歌声就是要留给你们啦、啊。哎呀，那你可以等你被投回来之后再唱。对对对，那你可以先下去了。嘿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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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这是用那个心灵沟通就好，眼神交流，眼神沟通，眼神交流。请把墨镜拿下来，我要用眼神交流。不要戴着墨镜，没办法交流。谁是国王？是我，又是我国王，又是你国王。耶，我不是间谍啦！
太爽了！哎呦，有没有反向思考啊？有没有？哎呦，反向思考、啊，是不是你啊？是我，是我，我不是间谍。为什么好波波？嗯，来给姐姐看一下，这样子吗？不是啊，他是要给美女看一下。他就是说给来给姐姐看一下。哎呦，来刮来，留下，刮来，留下你的铁，刮来，我帮你铺路。错了，刮，你给刮了。刮，等一下，好。有这边的铁。对，我来了，我来挖铁了。对，刮这里哦。我来了，我来了。国王，我肚子痛。国王，他们怎么十块钱啦、啊？好快啊！太快了！啊！这里有三块。我们穷了，我们穷了，我们穷了。门口一块啊！好，解禁，解禁，解禁。二零，解禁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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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解禁了，解禁了，快点，快点。嗯。Go go go！本机是不是你呀、啊？那蛮近。哎呦，都不讲话都。等一下，就船后面啊，有四个黄金。等一下，我记得下去之后就有黄金了吧？对啊，下去左转就有了。嗯。哎、啊，小雨，小雨还没换稿啊？为什么？换了，刚好上去换、啊。哎呦，很紧急，很紧急。你会比较快，你会比较快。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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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紧急，很紧急。快点，快点，快点，快点！左转，哎、欸，嘿，好，我走了，我走了。这边也有，这边也有，前面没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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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昨天不要多，昨天不要多。嗯，不要难过，你们自己留着用吧。好，来来，快快快快快快！不要贪心，小雨五十块啦，冲啊！小雨很贪，小雨很贪。我现在到家里啦。OK。哇。我来了，换钻高了，换钻高了，我来了。哦，哎咻！有小雨刚换，小雨刚换。我们都那么有钱啊，对面的。怎么这么快？哎、欸，他们军富卡是不是啊？有啦，我们换到了，拿到了。好好，有军富卡哎、欸。对啊，刚刚全部十块钱啊！小雨下来了，他来抢下面的了，被抢到啦！被他抢走了，你是不是间谍？我啊，被抢走了，这个就是你是故意让他挖？嗨，你好啊，差十一块。差两块钱，怎么那么穷？哎呀，我赚到了！嗯。哇，完蛋了！没。哇，他既有120，完了，经济差了。不可敌国。他们就发大财啊！不知道怎么回事。怎么那么有钱？嗯？哎，自由之海有隐藏的东西吗？没有吧？船了吧？船，你跟我说船？我买一堆牡蛎喽。好。好。啊，终于。看开，还回不来。经过了十年磨练。等一下，可以从船的后面下海，这边有矿坑。好。好。矿车。矿坑。矿坑。你是不是间谍？一直想歪坐歪楼。作者表示哪来的矿车？我记不记得没放过、啊？我没有记得有放这种东西。原来有哦，欸、你知道没有？你怎么知道没有啊？我说、啊、原来有、哦。哎呦，我什么时候放进去的？我怎么不知道？啊白痴，自己换头像，找到自己人在哪里。嗯，可以先把装备弄起来。是啊，你就看动物啊，动物也就那几只而已啊。好的，我装。去把雪下玻璃屋给保护起来了。好。好。
然后发现扣200，扣两百，扣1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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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老本人说：“哎、欸，他们在炸，他们在炸。欸”哎，好哎呦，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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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经济差了，经济差了，完了完了。等一下，我挖他们的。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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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能不能全部都换成铁镐啊？我换了，有换了换了。哎、欸，可是好夸张哦，这个经济差。超多、嗯啊，对，因为两个人都他们的啊，而且他们两，尤其都两个被扣了之后还有钱呢，就是、欸、作者，扣他们那边、啊。作者，我是想问你，有没有系统是不会扣到变负的？嗯，没有啊，这个应该是没有了啦。可以，可以写进去啦。那个，再下一次。没关系，没有利剑而已，利剑而已。有没有那种选项是可以选择不参加婚礼的？对啊，可以选择。我很穷，参加婚礼会获得 buff， 然后不参加婚礼就是不会扣钱，这样。还是新郎新娘去跟别人借钱，把钱给别人。对啊，太混乱了。就是参加了会获得 buff， 但是你会扣50块；不参加你就是不会扣50块，但是没有 buff。哦，花钱买吧，而且还不错、哦。花钱、啊、花钱买礼饼，买喜饼的意思。对，礼水下鲍鱼猜也差不多。好，你说保护差不多还是猜也差不多？猜也差不多，都是啊，因为他要猜干净。嗯，卢米，我上次很相信你哦。哦，我这次也是啊，我一直都很好。不是，他视野会变得很像间谍，你知道吗？我没哦，没有啊啊，没有没有，上次是泱泱欺骗了我们。对啊，我看起来都是这么的可爱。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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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得很啊，看起来欺骗你。我一点都不心虚啊。你讲话是比以前有自信很多了、啊。他、啊、什么东西？他、啊、没有东西。没有东西，有东西，没事啊。因为最近有听到以前的记录档啊，精华啦。嗯，有听到露米以前的声音，就是很小声，很没自信。哎呀，哎呀，熟了，怎么混不够熟嘛？混熟了就不一样了，翅膀硬了。我需要再顶扣扣一点。可以。哈，哇，你看你这种都会讲啊，你的刘海可以再修短一点。不要，我要跟你一样啊！跟我一样是干嘛？顶兔子吗？没有没有没有，我要升哥，要当平刘海。我不是平刘海呢，我是斜的呢。哦，你是认错，你认到谁了啊？谁啊？有谁是平刘海啊？等一下，认错哥了，没有了呢。哪个欧巴、啊？哪个欧巴、啊？不是，现在都喜欢剪平刘海了吗？哦，你说那个头 是？对啊，那个谁，号角响起那个，长得超像的哎、欸。长得像跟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我第二了。哦。好哇。啊，我先升奴隶三好了。然后150。国王不用花到钱。哎呦，那我是不是应该先去买技能啊？嗯，先买会好一点。有没有技能书是侦察间谍？侦察间谍，哇，那应该要两三组绿宝石这样子。这样可能还要设定。那是技能书。然后间谍可以买一个反间谍。对，间谍再可以买一个，让他少一个技能。然后在前面开的时候就可以避免被查。反侦察间谍。哦，哎、欸，他是金水哦。狼人杀吗？对啊。然后就变成雪狼，更勾心斗角，不可以，不可以啊，不可以哦，这样会被那个狼人杀公司告我。不会啊，没有啊，不会啦。你看三国杀都，哦，名将赚吗？百家大豆。这是什么治疗的书？棒，咆哮瞬移这里，瞬移无敌，好，
哦，因为你赶快先把你唯一可以买的东西买起来。哎，开战好，哎，没注意到。唯一可以买的东西。开战。离婚了，哎，好金苹果，拿钱去买金苹果啊！你们哇，什么都有，太夸张了。他们用发光，他们用了好快啊！想干嘛、啊？太有钱了！一开战马上发光，那时间算得好好。还有黄金，黄金。我才发现原来忘了换稿。你还没换稿啊？铁稿，我就直接升奴，我就直接升奴隶三了。哦，你为什么这么急着升奴隶三？你不先换工具呢？我想先吃。你是不是有问题啊？哇！我的天、啊！有没有觉得这是合理的怀疑呀、啊？这不是你平时的。欸、我们中间有人去挖吗？总裁没有，好像没有吧？没有没有没有。我礼物一个。完了，完蛋了！没有他们的钱啊，巧克力有加了。他们应该挖走了，挖走了。对 对，有看起来是300。啊，我们要跟本机去的，可以去阻挡他们的。哎呀，有办法。你要把本机怎么了？没有啊。我想怎么了？你想怎么了？你是不是想 想一些想做坏坏的事？哎呦，那个我只对女生做，什么东西？在你要看本机是不是女生呢、啊？在她生日的时候送她她喜欢的东西，哦，让她哭，这样子很坏，让她流眼泪，在她面前喝隐形药水，坏坏药水，坏药水。啊，他们补了吗？本机补了啊！你看我家鸟在哭了。36.35，八。哎，跳！我先去他们家看一下好了。好啊，还没有书柜，有的话死回来去炸。哎、欸，好像有哦。小雨在弄书柜了。哎呦！可以可以，准备炸，准备炸，弄完就炸掉它。嗯，他们刚刚 Bobo 又在围石头。哎呦，嗯，爆破兵，哎呦。哎，金砖，技能书屠夫死灵法师。OK， 好。嗯，好，我过去了。好，好。哎，他们有人来我们家过哎，那谁哈记吗？可能是想要炸我吧。可是是哈记，是哈记，是哈记。哈记会是自己人吗？他有做什么事情呢？没有，在桥上跑来跑去。装莽哦，有没有人？有没有人要发光啊？来帮忙发光一下。好，哎、欸，我看到隐形，不对耶，那个隐形是村民啊？为什么村民隐形？我也不知道啊，我丢到，抱歉，那是我丢到。你是想要对他做坏坏的事情？我就说我在用坏坏药水哦，坏坏药水，隐形药水，发光一下。哈基在跑过来了，那个是哈基吗？下水了，好像往玻璃屋那边走了。竟然还没有玻璃屋啊！哟，啊，炸弹掉了，太快了。
现在还没补玻璃，傻眼，不是吧？还没补书柜。所以你炸了它没放上去？还没，还没，我还没炸，还没炸。又小屁孩。小屁孩。他在干嘛？他在补什么？你都不做。我没有发光，我看一下嘞。他刚修修补补的，不知道在干嘛。哎，粉晶印上去了。啊？没事。要不要拿火焰去烧？不小心买了五颗。啊，好了嘛。烧船哦。他好像在，他好像在补水。有人来喽！我可以来喽。欸，他没有要叠书柜欸。啊！哎呦！啊，痛！我被巧克力打啦！我在追他。在游泳啊！有啊，我看到啊！哇！我好像不对。哎呦，我看到你走了。有血量，小心啊！哎，这是他们家楼上啊！他们家楼上老鹰啊！哎，不是，我怎么后面啊？记在屁股后。这我要怎么回去啊？张。呜！他记在了船，在下船。哎呦，团。啊啊！啊！我被包了，我被包围了，我被包围了啊！往家里，往家里，可以吗？你看看，我放无敌，我现在是放无敌的，我现在放无敌。你快跑，你快跑！哇、哦，四个人，四个，走了。来，还有一个往家里游，不知道在干嘛，这是谁？小雨在追你，我把他带到家里面来了。有，哇，好多人！后面都是人。换气。哇，多人嘞！没事。哇，好多人，怎么这么多人？全部都是。太多了啦！太多了啦！太热死了！完了！哇！全部都上来了啦！谁拿到？巧克力剩走了。哇！谁拿到了？巧克力。来不及。Yes， 我了。该炸老鹰喽！炸老鹰喽！刚刚都我铺好了。刚刚那个是谁死掉？谁？你说最后吗？我啊。不是，在沙滩上面，刚有一个人，真怪怪的。谁怪怪的？讲出来，不要怕。我没有看到是谁，有人死掉在沙滩上。不是啊，你可以看对话啊，对话记录啊。嗯。对，我们可以开始讨论一下今天谁做了什么事情咯。我刚才去保护国王。我带了两个玻璃屋。他就要来我们的船了。他是弄船还是弄玻璃屋啊？繁星呢？我在弄他们，我在骚扰他们。好。结论呢？我。挖矿，然后努力山，应该就是对，然后保护国王，只是慢到装备换比较慢。有繁星有伤害。那做比较少事的就是我在拆他们的玻不是玻璃那个叫什么工厂啊，应该是。哦，你还在？哦，来。你回来吗？那剩14秒，13秒。那妥谁啊？
感觉比较少做事就露米拉。我刚去保护你，你还不相信我？我这不是不相信，我这是就是做了多少事的问题。那我不要做事了。明天再投你一次，没有啦。啊，露米吧。哎，露米，露米。好，不要后悔哦。好。没关系。我等一下就先扫你。好，来。你是不是要回家了？我没有啊。你就是好人，你看啊！救救我！救救我！怎么了？你老刚，刚杰克喊了九九五。嗯。他们输过还没回去。哦。不知道等一下会不会放，但现在就没有。发鼠龟。哎、哦，来了。哎、欸。这么热。天作之合，要换我们了。又收红包，你们这个吗、yeah 哦？把红包拿出来。不要啊。妈妈，你看一堆人了啦。妈妈咋哭？不要啊。妈妈帮你把红包拿出来，把红包存进。是我们要附魔吗？我已经把附魔室弄好了。哦，我全放里面了。嗯。露米还没放，他是间谍。对啊，我是间谍。哼，我知道，我是间谍呢。小哥怎么这么晃灯？他挖过去的。应该是挖过去吧，我们中间应该没有人去抢吧。我抢输啦，高速衰落，哈基也没有抢到。干嘛？哇！这里是不是有人来了？请我放三组在里面哦。你还不要放里面，会被偷。被偷，被偷，会被偷。你现在金水你就自己带身上。哎，我的装备。你为什么？我的装备。你问号。我再把它洗掉我原本的附魔啊，才能附啊。哎，还有啦。有下面。在哪里啦？你眼睛很大哎，这里。丢到哪里去了？哇，你说国王眼睛大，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因为国王刚怀疑我，我很生气。我记仇了。你记仇了。记仇了。我会记仇。啊！等一下，那国王是谁啊？乔宇啊。乔宇。哇啊！保护。其实我比较想要深海漫游。啊！我被抓到了！你被抓到了！你怎么了？我录到玻璃屋那边要去炸。保护耐久三。哎呦！他们扑到自己的老鹰。哎、欸，老鹰不是老鹰啊，二零去找你了。我们老鹰暂且没事。这里没经验瓶的声音，等一下，我刚麦克风动到了。多人了，工厂那边好像。我重开一下麦克。好。好。工厂都是由他们打起来。真的。还在附个魔，发个呆。你再去挖一点。凶巴巴。快点！有了，好了，有声音了。哎呦，小鱼，好，小鱼怎么了？没事，在打他。
到底谁是间谍啊？全部都冲在保护小玉哎、欸！是不是？刚也很像，刚也是五个人都在追，不是全力打人吗？哎、欸，雨月，你要收海猫有鞋吗？好、啊，有吗？给他，给你。哦，这很棒啊！嗯，那这个给你。我要你穿过的。这个。哇，好。国王穿过的有神力保护。会马上被追杀、啊。这个就是你要的神力。国王拿个旗帜也会啊。拿哎呦。他们是不是要来了？他们已经有在工厂那边等了。他们想要下来矿坑呢、欸，等一下我。吊装啦，打装备咯，没有，我吊装了。哎、欸，巧克力下去了。好，哎、欸。好。结婚生小孩。嗯。我在下面。怎么这强力？好吧，强力也行。拿不到，200块没啦。掉了。哎、欸，掉了，有金苹果掉了，OK， 好，就强力吧。来，拿给你。实在，在。等一下，再买一个。让我看看，有没有发光了？火焰感觉没什么用。啊、火焰可以吧？这里火焰等下跳到水里就没了、啊。嗯。哦。可是在，老鹰上的话，除非就天空战啊，空战可以。嗯。这今天说的声音好吧？我来看一下啊，那。这个，小心他们会突然来袭，看起来是没有。嗯，说不定都在附魔。这里感觉他们那边也在附魔咯。只有长山火焰弓谁要？看一下，给我好了。我放你。牛来喽！我放在里面。继续附魔。这样子有食物哦。强力。因为你要什么东西？哦，有了，无限。我在附无限啊。哦、我要刷无限出来。哦。啊，这里还蛮有东西哦。射杀。他们有弓箭了，都用弓箭呢、啊。开炸了！不要！我的弓箭好吧？啊，我的无限。Yes， 我的强力弓还保着。哦。哎呦！哇！他是无敌！看我的强力四，火焰冲击。你跳下去了，在你后面了。他追不到我。好，算慢有三。小雨在正中间，小雨在工厂，有吗？小雨，哇，正面对决，他那边很多人，你先游回来吧，你会被包。是的，小雨子，小雨在中间。好痛哎、欸！哇。克无敌啊！是你克还是他克？他克吧。他克。是明，顺走了，杰克顺走了。我明天要城市的声音。小鬼啊！小孩。哦、小鬼。吓到。厉害。还有痛。没有发光。看不到、啊。去买一下。看不见。去买发光。我发光。好，太棒了！来打架！好，我冲！好，上面有人吗？还在附魔？哦，我懂。啊？
的公开战。哎呦，哎呦，哎、欸，他机会不会是我们的呢？有什么迹象吗？有可能哦，因为其实他那时候在补路的时候，因为他没有什么打我，所以我有点觉得他可能是他对，而且他刚小雨来的时候，他反而离开。嗯。而且最一开始的时候，他在玻璃屋那边的时候，我以为他在干嘛，结果他好像是把玻璃都打掉之类的。嗯，因为他玻璃屋的时候，真的去我那时候看，哎、欸，没什么事情，然后都没有玻璃，所以我觉得蛮奇怪的。有可能，这样想想有。哎呦，雨人最前面应该不是你吧？最前面是我、啊，我太前面了吧？好痛。哎呦！百斤脚石，我的弓！哎、欸，中间是不是啊？中间刚好伸出来对吧？弓吗？我身上有一把。底下还没挖，底下还没挖。烂烂的强二，有看到我弓吗？没有。哦，看到。雨月，我来了。嗯。我在觉得哈基是不是自己的人啊？我会再看他、欸。有点像。有点像，有点像。有点合理怀疑他是好的。哦，好，那你回去吧，不然他会被怀疑吧。你回去吧。哎呀，等一下。哎呦，哎、欸，哎、欸，怎么超过？小雨在中间，小雨在中间了，小雨在中间了。好。杰克在中间，杰克在中间。哦，痛。那杰克也疼吧？杰克吧。杰克也过来了。他们的书柜都有，你炸得到吗？在上面，炸不到。哎呦！哎呀，太小。到底感觉真的觉得他自己是好人？我也觉得很像哈，对我觉得他自己的动作有点不协调，有点不像是他自己。对。表现应该可以更好，或者是他自己觉得不需要他。我真的很像啊，他根本没有打我的意思。那之前也是这样啊，哈基那一面倒。象征性的。诶、欸，可是是我们一面。巧克力没有动哎、欸。我去。不是吧？巧克力刚刚打很凶哎、欸，所以他刚拿宝石顺走了，应该不是。我觉得应该不是。他刚刚站在中间没有动哎、欸，还是说刚刚卡输入法之类的？电脑断掉，啊，顺你走，啊，剩两滴，顺你走了。哎、欸，他在我们家工厂，快点射他、欸！他剩两滴，他剩两滴、欸，哇！哪里？让我射他一下，两下。哦，随地，直接射，直接这种，进站。他跑不掉，我速度比他快。加油，去炸他们家书柜。射。有，有没有喷装？有没有喷装？有喷溅，中脚刚看到。喂、欸，对啊，他自己很神奇的象征性打一下。他真的很像啊，可他也没带什么物资啊，感觉。我去铺上面，好，我去老鹰了。对，把老鹰带到，快叫完了。哎、哦、呀，来，他插眼，插眼死。吃到底我们屁股就被射了一下。都怪美喽。好。应该繁星炸掉了，对我炸掉的，然后刚也杀了团，他在附魔。哇！刚没吸到团的装，可恶！差一点啊。对，杀掉了，因为他弓很痛啊。嗯。他就在坐船呢、欸。太悠闲了吧？我有看错吗？他刚刚在那坨船里面来来回回的，悠闲生存。他去正面哦，他来你洞里面，他在洞里面。等一下哦，他在底下。哦，我又可以再去炸了。这小屁还是比人家的、哦、啊！底下的没挖到。没关系啦，没关系。我再去炸一次书柜，波波应该又去补了。
那、啊、还有掉什么东西吗？哎、嗯欸，怎么了？怎么了？刚他们家老鹰有人。哎、欸，等一下，他们的那个玻璃屋好像剩一个。一个箱子是吧？那就拿个稿子挖掉就好了吧。有人要去我们家了。我已经买了稿子了，我去挖看。啊、我这边有一个，哦、然后我先挖，这总共有三个箱子。你们那边有发光，你们有发光。谁发光？嗯？我说你们都有发光、啊嗯，我没有光。哎，回家。太亏了吧！我快到了。还好。你们都有发光、啊，我没有发光，我去挖。啊，你去。哎、欸，那稿子，好，没事。我要买稿子了。OK。绿宝石。哎、欸，绿宝石怎么海面上飘的绿宝石？小雨在中间工厂。好，我去找他。你有技能了吗？我有瞬移跟那个无敌。他们回家了。哦，200。哦，200。干，我发光了。哎，市民走了，他们在赌博，胸甲先脱掉。我先发光，我先发光。你来追我。啊，不行，哎，下次就知道我在挖了。哎，十秒。国王，你在哪？交换。我在中间。我看。哎、欸，好，你好。我来看你。往脚下丢东西吧。不，我觉得他等下会顺你走。啊。啊，顺走，中间而已，中间而已，射，旁边而已，对，有还有缓速，哎、欸，哇，一堆人，激战，小雨，都在水里，我去炸红书柜，我趁乱，好痛，好，哇，哎、欸，没书柜，小雨。现在是哪只在游泳那只吗？在船后面，太远了吧？水上工厂、哦，好可惜。他没炸弹了。你射到吗？你射到吗？嗯。小雨，谁又发现了我？哦，好多人哦。哎、欸，反正太多人了。小黑，你射他。在水里。啊！姐，有杰克，我背包，背包。哎、欸，我，你怎么，你卡住了吗？我死了，我技能 Q 不出去。哇，可惜。卢敏继续带，卢敏叫我们继续干扰。嗯，我的炸弹不够了。太多了，他们全部都在我这。好，你往中间，你往沙滩。好，我来了，我来了，不要沙滩。啊，跑了，没了。我去回去修装，我装备有点烂剑吧，我去拿炸弹好了。哎、欸，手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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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无敌。太多了。差一刀，可恶！是，杰克是。是。你有拿其他装备吗？有攻。有攻。我捡一下。哎、欸，后面有船团，哦。好，跑回家。小雨是顺走了啊。加油！杰克在瞄我。啊，有跳装了。耶！呜，痛！他的弓强势，我放在箱子。好，谁的？我要报仇。杰克的。我去修装，装快坏了。哎呦，痛！因为你裤子保二以上了吗？我裤子保三。好。再升级一下。嗯，杂货商，战斗补给包。我刚想说是谁在底下吓到了、欸。他进去我们家。
好，看一下他干嘛。巧克力，巧克力。嗯，有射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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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射他了。对对对对，我站到你啊！吓死我，吓死我！哎、欸，还快要快要要快结束了，第二题。你到底是不是好人呐、啊？先射再讲，好技巧。我就要去拆稿，哎，哎呀，已经掉去了。我猜我猜，掉下来了，啊、身上拿了三个稿稿。哇，这么多箱子哦！天哪，上面有三个哦。四个，四个，上面有四个。哎呀，他们我身上有三，两个拆稿。我这边有一个，只有一个好远、哦，酸哦。哎呀，他们保护的好勤快哦。他马上就放回去了。对啊，上一次没有用。太快啊！对啊，就结束了。啊！投票，投票喽！啊！2020，你有做什么事情？我在努力拆那个工厂。啊！我刚刚拆了一个。拆工厂。准备要拆第二个。准备要拆第二个。我不知道哎，我随便投一个好了。好。啊！有没有吃的？你随便选一个。我觉得投个杰瑞好了。你好会选哦、喔，跟我想的一样哎。对，我不知道哎，我的感觉啦，你今天跟平常不太一样。对，嗯，你今天话没有比较多，是比较少。没有啦。又来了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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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原来是因为你举弓，我是想说你是不是也没有射偏呐、啊。哎其实我很努力在隐藏啊，就是真的，因为真的有在杀人，只是你跟平常不一样，嗯，还是有点变，还有差别是的，习惯了嘛，可能真的太习惯了，哎呦，真的是你啊，炸回哦，炸来喽，阿基欢迎回来，欢迎回来。哎、欸，你真的是很可爱耶！怎么了？很可爱没有啊？就是你很可爱。哦，我下去玩了。哎、欸，我要是从哪边回来啊？啊啊！中间挖了吗？不知道。有下去了，有下去了。哦，有人在下面挖了吗？哎、欸，我挖到了，耶耶！还在射，还在射，怎么钱？太好了，有下面有团团哦。而且我刚刚在他们家里附魔台那边是繁星踩到吧？对，我想说趁乱赶快去炸，就地雷，那应该是哈基放的了。对，我想说，嗯，哦，有人帮我抵消嫌疑了，OK。而且我这次操作好，就一下给钱，一下给什么，但是都是给少量的一点点。嗯，就没有太多给人家发现。对，然后就是在做，想办法做好。一开始巧克力超相信我的，啊，最后是怎样的？因为最后都排除了、啊，排到是最后一个就哦，好吧，你可能就先投我。因为其实你们真的都是直接全通通冲出来支援呢、欸，吓死哎、欸！对啊，因为这时候不支援就被当那个啦，就会有问题啊，有问题啦，是啦。而且隐约你装饰多好啊，超扯哎、欸！全身最少保护衫，然后身还漫游加水下呼吸。好扯哦！我就进去跟你们打、啊。哎、欸，好消息，他们现在还没什么附魔，是波波正在弄，哦、正在弄。对，所以我看到我马上冲过去放啊。死灵法师，换我玩啊！我来了。团团在楼上。然后我还故意就是买那个偷前技能过去偷你们的，然后就说哦我偷到，但事实上我们是同一队的。嗯所以偷到其实也没差。哎、欸，清到了，好。对啊，我想说，看到你拿那个史莱姆球就懒得理你了，让你投吧。这个分数还有点近，嗯，还可以。好，把船全部打掉了。水下工厂，好想。小雨在水下，小雨在水下。哎、欸，小心，那个在电水。啊！天上那个是谁？球在上面射是不是？不知道、哦，现在都发光看不到、哦。天上那个是巧克力。天上，哦，哎、欸，然后上那个，
巧克力。小雨，这边老鹰剩拆两个这样子。可恶，我还给巧克力钱多，可恶！痛痛痛 痛！小雨，哎呀，有人哎呀，哦，小雨快死啊！ Yes. 小雨你给我回来！小雨在哪？家里吗？啊，小雨在，小雨回他们船了，回他们船了。Yes yes yes，哦、猜到了吗？好，猜到了，干得好！嗯嗯。中了中了中了！嗨，水下呼吸剑矢，哎，水下呼吸剑矢有这东西？有。哦啊，没有没有，那个射到自己没有用哎、欸。啊啊，那怎么办？就你的水、啊、你的水下呼吸被清掉了，那个效果。啊啊，那个是干嘛的？那个剑是干嘛的？我记得好像是有火球。好。嘿、hey, 对不起，你说什么？我把书柜炸了一次啊，书柜又炸了一次。感谢，哇，波波跟我打没关系，波波打不死我，波波打不死我，波波打不死我。哪里？都有装备，捡一下哈。你，我去你旁边。哎、欸，哈基攻给你好了，那个刚杰克的攻。哎、哦，好，太好了，放箱子里给你用。我去免洗。哦，强势哎！杰克的，杰克的，感谢超级留言。雨月雷还在前面吗？啊，我在他们船下面。好，雨月这只好咋发照呢？当自己家，嘎抓！小雨在哪里？小雨在他们船上，然后巧克力刚刚放无敌、哦。我去自控。这桥上面那个是哦，那是我们人。OK。呜呜，痛痛痛痛痛痛痛！露米有人射你，露米有人射你。我看到了，但我应该来不及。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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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呜。小雨深海漫游了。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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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好，没事。欸、小雨在旁边，床旁边，床旁边有人来支援，他一举着盾。床旁边吗？对。对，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有，我来了，我来了。哎呦，没有炸弹，炸不掉那个。你要炸谁？老鹰，老鹰那边炸不掉。小雨死了，小雨死了。看不到。哦。你好像拿到了，你好像拿到了。我拿到，我拿到，我回去，我回去，我回去。好好好，你快跑，你快跑。怎么看到他是？这光影超难用。我现在在这中间，在中间，我在中间。那还有，痛死我了。他们要，他们好像要追过。哎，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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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像追不上，追不上，追不上。他们在上面射你。死了，而且我可以潜下去，我可以潜下去。五十块哦。灵魂交换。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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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团团要过去了，还是杰克？好了，我到了，准备好了吗？就先撤退哦。好，撤退哦，撤退哦，撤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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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都好了，都好了，好的，好的，好，睡啦，睡啦。哎，这里有个深海漫游一的鞋子，看谁要？小雨的。我放箱子，我放箱子。我拿。这个箱子，这个箱子。上面那个有拆掉了吗？哪一个箱子吗？老鹰，老鹰还没拆掉。箱子，巧克力在我们老鹰上他想弄老鹰，他想弄老鹰。嗯。哇，好慢啊！挖什么？哇靠！这样射得到？他的太痛了吧？那个、阿公掉了吗？没掉，没掉，没掉。哦、阿公没掉，阿公没掉，阿公没掉，被自空了。嗯。看一下，不小，感觉他们又在附魔了哦。对，他们人都不见了。对，他们都死光了，只剩下几具，都死过了、欸。天哪、啊，他们
他们死过没发光，不想搞。哎，哟，啊靠北！小雨被小雨被我打到水下，小雨被打到水下了。那小雨顺你走，小雨顺你走了。哪里？哇，在上面。36第一波，不要过来，这边不是你该来的。对不起。他在底下领钱是不是啊？他想贴上来。小雨的耶。波波被我被射了一箭，看我一下，然后我补他一箭，他就死了。波波完全没有招。国王还好哈。我在他们家，我在他们家，没事没事，我满血。小雨咧，保护衣好啦，穿一下啦。在我们家，我们在挖土。波波，你为什么拿稿子敲我啊，波波？他可能想唱歌。想唱歌。还有保护二尖刺的，哎呦，这我看到有一堆装备掉下来，我捡一下，我捡一下，我捡一下。哎呀，蓝队。我们在炸他们那个玻璃屋是不是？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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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哎，巧克力过去，巧克力过去，音乐巧克力，守一下他，守一下，后面前面前面前面，要进去要进去。哎，巧克力过去了，我就可以安心的拆钢厂了。啊，他们上面是谁？没办法，没办法，没办法啊！是啊是啊是啊。嗯，好。波波打不死我啦，你的刀子没有强化啦。就强化你的刀子，他们都在我们老鹰上哦。嗯嗯，啊，200块。哎、欸、哎、欸，我获得暴君嘞，这么凶。看一下是什么呀、啊？他们这装备，烂装备，烂装备，丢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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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坚持这可以用，这可以用好。哎、欸，啊、对，这是铁匠工厂。我去挖个钱，我去挖个钱。我们的工厂被炸了，我们工厂被炸了。好，我快有钱了，快有钱可以做事了。他们还在炸，他们还在炸，他们很多人在炸。好，你射得到吗？老鹰，老鹰，哇，连续被扣分。Yeah. 哇 ，yes， 哇，有了。他们直接用赚分的方式了。我再把他们那个这边一直叠一直叠，他们不让没办法转。可是时间我觉得不行，不行，一定要有人阻止，一定要有人阻止。等一下，等一下。没钱没石头啊！我这边在努力的踩。行不行不行？哎呦！我上去了，上去了。我要去换炸弹了，我来炸一波了。我去拿炸弹来。哎，中了。下一个。下来，下来，下来。炸了。把他打。有。继续炸上面，下面的交给我。去处理上面的。我就要把全部的钱都花在那个了嘛，炸弹了。对，我这时候有那个清炸弹任务就好了。他们就哭了。对，作者可以吗？做得到吗？我来水晶一下，看他们能不能归零。归零，不是啦。他们装备说，波波到底失效哦。他们还在炸老鹰，他们还在炸老鹰。啊、哦，老鹰又快被拆掉一只喽。哇，被拆掉就输了。老鹰剩一颗羊毛。哇，哇，凶啊！猜他们别的东西吧。我在猜。有没有办法猜水下屋？有没有办法？现在水下屋应该是可以拆的。没有办法，不行。大家又放箱子了。一堆箱子，哇，这么多，太多了。多少箱子啊？下面一层全部放满。哇，好吧，这一个。啊！拆工厂，拆工厂！哇，我们家工厂
巧克力炸下去，炸下去。小野中间，就在中间，来。中间选下。好，我来，我来，我来。哎呀，我不行，他回家了。没有，他在我旁边，他在我旁边。他们全部上啊！全部上啊！顺走，顺走，顺走，顺走！他在我们的老鹰上面，有办法处理他吗？有办法处理他吗？我到了，到了，到了！他会跳下来吧？哦，我死了！两只在我们的老鹰上面。哦，胸甲，胸甲爆了，换一个。哦，在我们老鹰上面，这是怎么玩呢、啊？他们又在拆老拆老鹰拆老鹰。嗯？哎呀！修个装备，修个装备，装备坏了。OK， 好。哦，巧克力。嗯。我知道，炸船。真的吗？炸哪个船？就是哇！炸弹物，炸弹！我刚换完，欸、我这样代表他们也没炸弹了。你要杀谁呢？工厂。OK， 好。嗯。我们现在就是想办法分数拉回来。哇，他们这分数。哇，不行！哇，没有石头了。巧克力炸我们家，挖我们家这个。石头，石头，我放了，石头，我放了。好，先给。哇！哎呦！反正就是尽量阻止就对了。有人从桥过来喽。是，是你了。好，最后一波，我把钱全部换成钱。我把钱全部换成那个，换出来，然后你们去炸，你们去炸。呀，三条一只巧克力，我要去换东西了。我把钱全部换出来，拿我找再拿去炸吧。嗯，然后我继续去阻挠。最后一波了，最后一波了。我们的老鹰，嗯吼。小玉在上面拆，哎、欸，拿钱啊，去换，快快！哇，他们放箱子。想办法去拆我们老鹰，虽然有点难。哇，我们的船！哇，这分数可惜啊，超可惜的。最后被分数压回来，真的。惊吓到了。哦，痛！哦，哦 ，no！ 嗯，怎么了？我们从上面摔下来。打掉一只老鹰，我们就赢了。还有那个过不去啊。
他们在守，他们在守他们的矿坑。有人在拆我们家船、啊。我、哦、痛、哦！痛！有够痛！哎、欸，差一点点。矿坑有办法拆，矿坑有办法拆。差两个，差两个，差两个，差两个。矿坑加400分。哇哇，我快死！老鹰，老鹰不是炸掉了吗？哎、欸，还差什么？还差一点吧。啊，我死了。还有一颗箱子啊。哪里哪里？我在他们家水下，看到我看到了。炸门家。被杀掉了。团团拿走了。真的坏。打太深了。老鹰炸掉！不行，等一下我分数被他换掉就没了。有，我在他家死掉了。No！ 我刚刚没有注意到血，可惜。他们换下去就结束了。没关系啊。No！ 啊，可惜啊。有点可惜，打太深了，一直真的可惜了啊！技能对，刚才技能忘记放了啊！啊，少穿一条裤子，刚刚装备没有穿完吗？啊！看什么？来不及。我船被破坏了啊！救不到。小雨在我们家，小雨在我们家。这距离感不好丢啊！你要打小雨吗？结束了，剩两秒。结束。有没有那个钱的？看赌个博，有钱，赌博喽！可是我不能最晚面，最后一波，我刚那个老鹰炸去，应该是可以逆转 n 可以逆转，但是我死了。对，没办法，你刚刚有哪？应该也不对哈。哎，嗯，因为想说你深海漫游，可以再游远一点再吃，没关系。我刚刚应该先放技能的，我没放到。嗯。啊，可惜可惜可惜啊！差点就可以赢了。对啊。逆推。刚刚那一波逆推太紧张了。对。唉。没办法，被自空了，叠上去没办法。对，那个自空真的是，我后面有叠一条往上的路，可是来太晚叠了。结束啦！可恶，这次间谍我觉得当得很好说，可恶。因为你的行动不太像你，所以就应该你就是间谍了。我好几次都没有挥，你看着你走掉。我知道你们，我知道你们应该知道我是间谍，因为你们不挥我，你知道吗？然后我是希望你打死我，你知道？后来想一想不对，我要把你送回去。那我一直在连挥，在狂连打这样子。嗯，可惜，没关系。那、啊、怎么还不结束、啊？因为你是死种啦、啊！哇，你好强哦！那你超凶的，全身保护3以上啊，然后深海漫游加，难怪你可以冲成这样。最后还是冲过头啦、啊，冲过头了。你为什么最后这么惨血啊？你没有金苹果、啊？没金苹果吃了吧？他是被围、欸，他有，他不能吃，吃了会死。公司还是很痛，公司还是很痛。然后第一天的时候想说，哇，你这在冲什么、啊？然后打一打发现不对，他不行，打不通啊，打不死，怎么反正我管要出来。最后一天那个小雨被打死，我说不然那个都在天空好了，在天空，我就躲在上面。水里都是影月美人鱼的天下，走太快了。现在来是找你们唱歌喽，好恐怖哦！走啊，明天 KTV 走啊。而且那个本机好会拆水下玻璃屋的箱子哦，真的超猛哎，三个而已，这么省，所以是数量不够。对啊，你看我放到一次放7-8个的，七八真的是，所以你真的是在水中慢慢拆这样子。
超猛的。以后知道，以后不会省。以后不会省。什么方法？叠鹅卵石啊！你看嘛，你为什么叠在第二层这边啊？哎，有啊，我有几个叠在二三层。在这边挖，我也要哦，什么意思？看一下，东西什么都在下面挖。心机，他躲在下面挖。哦，好坏，好坏，哦，好猛哦，这真的蛮厉害的。反正以后就知道，水下玻璃屋就很简单，花那个100块，全部的箱子放上去，二十个箱子放满，放满它，放满它，太扯了，好可怕。门要记得拆掉。门没有拆掉的，门没有拆掉的话就有空隙可以拆啊。嗯，好像也是对耶，对，哦，要先把门拆掉。好意思啊，这种刺激刺激，好可怕。可惜就差一点点，就差一点点。哎，最后巧克力说要转换战法，不然原本还是要拼附魔的。对啊，对，没有拼附魔，觉得那个装备落差太大了，打不赢。对啊，赶快，至少我们还有弓，就守在上面。其实就只有我一个装备比较高等而已。对啊，可是就还是没办法打不过。而且因为其他人也没有盾牌，也很难打。对，有差，厉害厉害。刺激六六六啊！哦，厕所，重点是哈基超骗，哎，我很哈基做好很明显，好吗？这个位置很做好，好不好？我跟你讲，哈基真的超级无敌明显。你是我们的队友，你马后炮，你有三天时间可以讲，最后我坚持要投哈基。马后炮、欸、我跟你讲，从头到尾都跟我们玩在一起，你都可以讲哦。哎呦，对面讲就算了，你讲屁啊。在游戏结束的时候说，对啊，一定要马后炮一下。哦，不要再打嗝了，我还给你钱耶。那个钱还是从箱子拿50块，我拿50块给你，我7块留下来。太逗了，原来如此。哎、欸，一开始有点怀疑他，可是国王那时候想说，团团怎么没有好好提醒说那时候隐月有无敌，然后他就直接跳过来打，想说哇，那他应该好人。啊，我来救你耶，救你，我都连打隐月，你知道吧？因为那时候我看团团打的也有点快，没有说。说不定我看错，其实看到是你在连点。你的战斗怎么变这样？你的战斗怎么变这样了？那后面隐约他们已经知道我是间谍，然后就看到我就不打，说你们打一下，打一下，打一下，打一下。有啊，隐约有说好了，你去死啊，你回家啦。打你啊！我就看到想说，为什么你就让繁星这样走过来？那你们怎么猜出 Jerry 的？那一次是我在偷钱吗？他不自然。Jerry 哦，他跟平常的感觉不一样，他讲话变得很积极。太积极，积极不来了，我还把杰克射掉，你拿到强力士的弓了，你们怎么这样？你平常不讲话不会这么积极，不太一样、哦。哎呦，在邀功哦，原来是这样、哦，哎、是邀功哦。我想说 Jerry 那时候没有打死我，说赶快打死我。对啊，然后他拿金币果都不吃，我觉得就是他说什么剩两滴血，我想说他就是敲上你不射他。然后他射弓的时候都还蛮凶的，还是会痛。哦，那他已经努力不射到，可是太没有装备，对，射到一箭都还是会痛。刺激刺激！哎呦，不要再打嗝，可以点的。好，先让观众进来。我刚讲怎么连那么久还没有。你太积极了，你太积极了，太积极了。美伦，先选对哦，对，选对。啊！开虚拟场，波波，我点当兵点名。你各位啊，再给我饿一次试试看。然后结果就他自己讲的也饿。你各位，好烦哦。然后就你各位，然后自己就饿。讲到一半。查一下。OK。你又在做坏坏的事。我在偷头。没有啊。还有谁我没拿过头的？谁没拿过头的？你在偷头颅、哦？箱子有，我开箱子，我的麦克当掉了。没不是当掉，是读取头颅，他读取头颅。对，我在偷头颅。难怪当掉。他
他要读取头颅，等一下，要等一下。哦，太卡了吧！哇哦！哇哦！这个箱子顶开来不得了呢。这是陷阱箱吧？陷阱箱，飞人箱，飞人箱，飞人箱，卡超级飞人箱。你知道怎么存在那个里面啊？啊，总有这个。诶，为什么？为什么头是旧的？我们的头是旧的。我的头是旧的。卡超。我是新的。还是放出来之后就变那个了吗？没有吧？我等于是新的。应该是一样的。旧的。我是旧的蛋糕。你为什么放一堆 Moco？我想他了，我的已经剩下蜜蜂而已。我看一下，好可爱，好可爱哦，好多蛋糕。还有谁的头没拿到？里面有没有？这边没谁没的头啊？露米的没有？没有，露米的没有。好，他能不能更新啊？因为他就旧的头。可爱哦，哦又现在拿了，现在拿一个新的出来。为什么拿出来读不到啊？对啊，拿不到啊。二群拿手上，拿在手上。我、嗯、有啊有啊，露米的头为什么看他这边是史蒂夫？我看是正常的，我看是新的、欸，我看是正常的。没有，有些没正常，没读，没读出来。放进去了，放进去了。好，三蜜蜂，那可以拿丢掉了。本机的，结果没有拿做跑酷吗？哎、欸，等等，为什么我拿着？我没用头颅做跑酷啊，他的屁股。哎呦，哎呦，哎呦，那把这个方块全部都变头颅啊！名气最大那种来当跑酷啊！哇哇！踩在他头上哦！像这样啊，等下。哎、欸，好了，过功能没错啊！错，别妥协在一起。哦，粉底哦！哇，好的巧克力，好的巧克力。哦，两个头粘在小恐怖。我怎么踩了我的头？怎样大战头？没事也，哎、欸，巧克力，你来开开这个杯人箱。对，你去开那个杯上面有个杯人箱，屋顶有个杯人箱。百万订阅语言。巧克力，希望有一天强势回归。开这个箱子，你开这个箱。你开这个箱。会断哦。会卡、哦。会断线哦。会断线哦。小心这个箱子哦！把我好姐妹的头打掉了。B to B 那个都这个的哦。To B to B to B to B 对 B to B 一大堆卡，被冷箱。我还在偷头，大家人头收集一下。那个哦，这个有。哈哈，整个都去哪里了？哎，二零的头子已经没有。有啊，去哪？哎呀，不是那个吗？你是不认得那副墨镜、啊？没有，因为他那个没有墨镜。有人放西瓜、哦，有人放西瓜。哦，谁啊？谁啊？看看谁的，看看谁的身上有西瓜、啊，检查一下啊。他来不及，他丢进去了。他一定丢进去了。哦，跟哈基那么好，我有很多 Moco 的头啊。哎、欸，全杀就好了嘛。啊！哎、欸，你的头都跳到一半了、啊。看到一半都会哭哦！啊，生存者！啊，飞起来！有人跳出去，直接飞出去，怎么突然间飞不起来？所有人都掉下去。白痴啊！我怎么这时候跑步还变比较厉害啊？啊？踩别的头都厉害。Hello，Hello， 你在说什么？你是在 Hello？ 我踩到臀的头。手所以才就厉害、啊、掉下去了，所以你掉下去了。哎呦，谁拿一组的妈妈头？我，他想妈妈了，我想妈妈了。你想凭什么？这个的样子很像大、啊，表示妈妈怎么了吗？大，他很漂亮，他很大。我帮你，我帮你完成这个愿望、啊。是 OK 的 K 吗？大，好可爱哦。你说妈妈很可爱、啊。蜜蜂掉在地上一直转，好可爱哦。哦，原来这是你丢的，我想说为什么会一堆。那这个应该也会吧，熊猫。好可爱、啊。哎、欸，熊猫丢掉也好可爱哦。好可爱、啊，好美丽。很够注意耶。你们干蜜蜂感觉在飞。太靠近了。有啊，蜜蜂像在飞。对、啊。蜜蜂像在飞。哎、欸，这样超可爱的啦，我的天啊！好，我们这样吧。等一下，他们头颅是不是都跳不太够啊？哎、欸，这次头颅距离都没有很远 啊, 啊。那个真的飞好可爱。可能会有心魔，你知道吗？会有心魔。蜜蜂在取暖。他直接把西瓜给吃掉了。是不是不敢踩百万大大的头？
哦好，掉下去了。那还不踩爆？踩爆！踩爆！啊！我不知道怎么报应啊！哦，让那个降低难度的概念，炙热地狱。谁放了？啊！头痛，我不太敢了。放南瓜，南瓜，南瓜。Pumpkin， 只有两个人跑完啊。对啊，其他人都卡在那个。哦，南瓜现在可以这样放。可以啊，现在可以直接放了。嗯、以前要垫东西，对啊，以前要不下面一定要东西才能垫。哎、欸、呀，那个头颅不是放在正中心哎、欸，我现在才发现。它是贴在某面、啊。它是贴一个面啊。对。欸、寶寶你干什么？啊，怎么被你发现了？这没有很难啊，为什么只有两个人过来？不会。没有，只看到头颅的时候觉得只看到头颅会恐惧啦，因为只看到头颅很小。对，下一半下一次盖那个、啊、花盆好了，花盆感觉哦，花盆铁栅栏，铁栅栏，铁栅栏，对啊，这种的花盆是连 shift 都不能按啊，不能在边边这样子卡，好像不行，是哦、好像不行，不确定，就有个灯笼不行，有一个那个灯笼吗？灯笼的不行啊，灯笼的不行，很难诶，做那个什么灯笼跑酷啊，莫名其妙，中介组好像可以。灯笼好像很难的灯笼，嗯，哎、欸，那种小的东西都没办法，嗯，所以我们投入都可以啊，还好，哎、欸，中介组可以了，中介组。